里面的茶壶风暴跟着内斗的开始，却是把中天电视台的新闻台给牺牲掉，这让我们觉得心里面非常的难过。但我们注意到最近这两天有个梗图出来了，说哎，批评朝廷可是要杀头的。哎，佑正啊，这朝廷究竟是蔡总统的还是苏院长的？嗨，哎，我燕哥，我可以先看一下这个吗？哎，好，我来看一下哪些东西我没有讲过好了。苏贞昌骗神明有哎、欸，哎、欸、有讲很多，好讲很多。选举的时候，选举的时候，对，绿营拿阿扁的钱有哎、欸，哎呀，这画面我们记忆犹新啊，死命的放，这边拿过我爸的钱啊，好，然后180万失窃啊，对不起，我也讲过，也是在新北市长选举的时候，对，2018，哎对，好，高雄负债讲过。苏贞昌拍里长的监督，啊，谢谢，而且把他整个家推走了。对不起，哦，对，我也讲过，我还演过，张天青天场讲过，试验案讲过，南方澳断桥讲过，丑用肥猫讲过，弄会杨网军讲过，飞鹤家园封建土地好像还好有讲，有讲，但没讲那么多了哈。然后公广沦为蔡政府打手讲过，来住问题讲过，行政院小编制图讲过。农地违章工厂跟第一名造谣牛肉面没讲过，因为我离开了。对，从这边以上还有，这边以下没有，然后这边持续我们再讲。对，但是中天一直讲，哦，中天一直抢，所以，哎、欸，我说真的啦，哈、哦，这个有很多的这个其他的同业好朋友，他们可能觉得他们也有在监督政府，我不否认，某些同业。其他的媒体还是有，但你们试着思考一下，当你们觉得说，哎，我们没有变绿，我们没有变绿的时候，想一下，你现在监督民进党的力道，你现在监督蔡总统的力道，跟你过去监督国民党的力道，还有过去找马英九前总统麻烦的力道，差多少？好，这是我觉得我要帮这个中天好好说话的一个部分。好，确实有一些同业的好朋友会觉得，没有啊，我们也有在监督政府啊，怎么可以说我们没有？对，你们有，你们都非常辛苦，我了解，你们都有压力，我也知道。但我希望你们去思考一下，你们以前怎么找马英九麻烦的？你们现在监督蔡英文总统的力道，跟过去比起来，剩下多少？中天，我很骄傲的说，没有变。好，以我个人来说，我也讲过了，以前马英九讲冷笑话、做错事，我也是修理他，修理到不行啊。我跟他出访10次，我跟马英九出去邦交国访问10次，我每一次都找他麻烦啊，乱讲话啦、做错事啦，我每一次都找他麻烦。现在我做一样的事情而已啊，我们没有变啊。好，我们没有变，好不好？来，讲到刚刚这个立刚哥讲到的梗图，哎，得罪朝廷要杀头的、啊，好、哦，当然，第一，这是一个封建时代皇帝的思想，你敢得罪我，我就杀你头。但没想到，在过去帝王时代才会有的事情，现在在台湾发生了，得罪朝廷要杀头啊！真的要杀头哎、欸！他是一个很有名的演员哈，他在里面演的应该是那种厂工啊，东厂的公公啊，对对对，太监的头头哎，对，应该是啦哈，是没错，报批评朝廷，这可是要杀头的，哦、啊，这可是要杀头的，所以我说以前的朝代要杀头，然后呢，现在也有一些国家可能你会倒霉，比如北韩，比如你们最讨厌的对岸，但我必须要讲啦，我现在都觉得哈。可能中国大陆的言论比我们还要自由，比我们还要自由。来，朝廷是谁？大家都想问嘛，朝廷是谁？就跟我在脸书上放的照片一样嘛，白雪公主是谁？是谁要7个小矮人杀掉中天？白雪公主是谁？朝廷是谁？我跟各位说啊，现在民进党有2个朝廷啊。哎，朝廷不是只有一个，怎么会两个？两个朝廷哦，一个是现在在当总统的朝廷，一个是以后想当总统的朝廷。他觉得我也是朝廷了，以后的朝廷居然也浮上台面了。当然，大家都在卡位嘛。蔡总统任满啦，接下来谁要当朝廷呢？谁是朝廷呢？所以各位，
中天为什么会被撤照？因为我们得罪两个朝廷，一个是现在的朝廷，一个是以后可能的朝廷，当然要找你麻烦，当然要杀你头，当然要撤你照，当然要关你台。现在的朝廷是谁？蔡总统吗？未来想要觉得自己可以当皇上来掌管朝政的人是谁？一个是现在的总统，一个是以后可能，我说可能想当总统的苏院长。我们得罪了这两个人有生路吗？我们批评这两个人有生路吗？但是这是民主国家，不能批评吗？政府本来就要经得起批评啊。当然我讲白了，我找你麻烦也是刚好而已啊，不然嘞，每天帮你歌功颂德吗？告诉大家哄赏功，哦，进屋瓦高瓦高都瓦高，哇，那你这样岂不是变北韩的李春姬啦？是啊，我做不到，中天也做不到，很多同业也努力想不要做到，不要也做不到。但对不起，你们有压力，我了解，我还是要说，想一下你们以前怎么样去笑马英九、求马英九、揶揄马英九、修理马英九，你现在有用一样的力道来对付蔡英文吗？不要说对付蔡英文总统，去监督蔡英文总统吗？如果没有，你就不能说中天是错的。确实没有了中天，你们那一点点的声音基本上跟没声音一样，所以台湾剩下一种声音。最后我要讲，我那天有看 NCC 的记者会，当最后陈耀祥主委说，你们说中天被关台，他跟中天记者说，台湾就只剩下一种声音，就是在侮辱台湾的新闻自由。我不想讲太难听的话，我们尊重他也是个官，也是法律人出身，不管他过去的背景，但陈耀祥主委，请你思考一下，你讲这种话合逻辑吗？合逻辑吗？我们捍卫第四权，我们以身为第四权为傲，我们做好第四权该做的事情，你居然说我们求生存，我们希望让人民有知道真相的权利，叫做侮辱新闻自由，叫做侮辱言论自由。所以当这样子的人当了 NCC 主委来对付中天，听从上意，只为了保官位，一点都不意外。得罪了朝廷，批评朝廷是要杀头的，但这样的事情不该发生在台湾，现在发生了，中天要靠谁？言论自由要靠谁来挺？要靠你们。所以请大家继续跟中天站在一起，明天后天都有活动，自由广场、凯道，能去就去吧，不用乱丢垃圾，不用骂人，不用冲撞，但是告诉朝廷，现在的朝廷跟未来想当皇上管朝廷的那个人，台湾人民的想法是什么，好不好？谢谢。我们看着我们中天电视从以前到现在，我们关注着民生的议题，关注着所有生活的大小事情，但是国家的力量，国家的这个机器就在这个礼拜三的时候全面启动了。他在周三的下午2点钟的时候正式的说中天不予换照，也就是说到了12月11号的时候，中天电视台将由新闻台将不会在52频道出现了。政府做了这样的一个阿爸的行为。现在看到中天新闻台整理出来的几个案件，为什么蔡政府的 NCC 一定要关掉这个中天新闻台？光是这个整理出来的，这些都是中天新闻曾经报道过的画面哦。2018年、2019年到2020年，光是这三个年份，十几件洋洋洒洒，而且因为版面跟空间的关系，平常在摄影棚我们是有那个电视墙触控，还有电脑可以去那个换一下萤幕，那今天因为在户外开讲是首版，所以因为编辑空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把所有的报道过的新闻案件都陈列在上面，你就知道说这么多政府的缺失是靠一个号称从欧美国家一直到台湾都号称是民主第四权的新闻媒体所监督政府点出来的问题，那政府是不是应该从善如流，顺从民意去改善？有没有？没有，反而是无视于民意，无视于刚刚立刚所说的70%几的民众反对中天关台，不赞成，不认同这个 NCC 要求这个中天关台，然后70%几，也是超过75%、76%认为
中天观台就是严重的伤害台湾的新闻媒体自由以及言论自由，无视于这些民意，就是硬要关，要跟民意做对立面，对着干。其实这里面还有一个关键的角色是谁？另外一个关键的角色就是行政院院长苏贞昌，这几天一直很低调，哦，不愿意针对这个有关于中天观台案再多讲什么，包括今天据说最新的消息问到他，他的回应也只有两个字，谢谢，就这样。苏贞昌为什么要提到他？跟大家唤起一下有一些印象记忆哦。这个大概是在苏贞昌以前，大概十几年前在当台北县老县长的时候，那时候他在当台北县长，准备要竞选县长连任的时候，因为太忙了，家里面有180万元的这个现金被小偷偷走了。可是因为当时忙着这个选举，并没有完成一定的这样的一个报案 SOP 的这个程序哦。180万不是小数字，啊，是啊，啊，怎么就这样子轻轻放下呢？所以就这样子好像没有文问。当然后面其实苏贞昌本人他们或者家里都有很多的解释，也都有澄清说，一下子说是妈妈的这个塞挑，一下子说是家里的这个长辈留给他的什么的，不管怎么样被偷走是事实嘛，但是他也没有去正常的这个报警程序，偏偏。哦，中天就报道，大台你很少看到去报这个事情哦，偏偏有人敢在老虎的旁边去乐虎须啊，这就是谁？中天啊，这个是苏贞昌跟中天有关的这个一个事情。但是你讲到 NCC， 他就会就跟苏贞昌有什么关系？我今天特别讲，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也是我们隔十院的院长罗志强，今天特别有爆料，他说在 NCC 做成这个不换照，不给中天换照，就关掉中天的这个决定之后呢？传出来，政坛传出来最让人觉得骇人听闻的消息，就是罗志强他就有讲到，明年农历春节过年前后，应该是苏贞昌要下台的时候了。而苏贞昌要下台，应该就是他在 NCC 的整个关掉中天之后，也算是更高层。那更高层他上面还有谁？就蔡英文总统嘛。总统，等于是一石三鸟之计。哦，怎么说？为什么？先这样讲啦。第一个。因为现在不是这个苏贞昌大概从今年的这个以来，有包括来这个含来进的美猪要进口了，然后引起很多人这个民怨嘛。你看之前第一名不是思源吗？他的负评马上这个增加 1.5 倍，对，马上被骂翻了。然后当然还有很多的这个政策，第一名可是苏贞昌的爱将啊。是，所以再加上 NCC 观台，那蔡英文为什么会甘冒这个好像新闻那个自由的屠夫这样的一个这个大帽子？他一定会很不爽啊，怎么会戴到他头上？可是呢，你想想看。这个事情全部都尘埃落定，因为明年元旦之后，这个含来进的美猪进口了，反正中天也关掉了，一举拔出了监督民进党执政党政府最利的中天，拔掉了，是从苏贞昌拔的，不是苏贞昌内阁里面的这个 NCC 拔的，不是我蔡英文拔的。虽然政府都是一体，我们都这样看，但是在民进党党内派系，他们还是有分哦。第二个，又可以把这个最难搞的、最难相处、拍到底的这个苏贞昌给拔除。最后一个，当然是借由这个动作，让所有的这个。媒体啊，产生那种寒蝉效应，以后来跪这个政府和执政党。所以我现在才说，拔掉这个中天观台之后，那只是开始民进党里面茶壶风暴、内斗的开始。你不觉得这样的一个派系分赃非常的恐怖吗？批评朝廷是要杀头的，但行者在上回的时候，你在我们户外开讲的时候，你就有说到，当这个52台中天新闻台被那观台支持了，哎，那个时候可就是苏贞昌要下台的时候。但现在看起来52台真的拿下来了，可是这好像也是帮某人能够保温他的声量到2024吧？这两天的新闻真的没有像我讲错吧？中天一观台，昨天。就有新闻爆出来说，圣诞节可能会有圣诞礼物，可能先院长要下台。但是我讲哦，我今天很感慨，我今年是2020年呐、啊。我记得10年前2010年的差不多这个时候，我正在左营当兵。那个时候呢，我们当海军一次放假放6天。我还记得那个时候，我每天在部队都放一首歌给大家听，我们要改变。影响新世界，大家知道这首歌是什么歌吗？这首歌是我们现在的院长苏贞昌院长选台北市长用的主题曲。那个时候呢，我还记得我在最后选举最后一个礼拜，我特别请了6天假，
当军人齁是不能助选的。我特别请了六天假去帮台北市某位民进党议员跟苏贞昌选台北市长喊了六天的麦克风，结果回去被禁驾17天。不是因为马英九的问题，是我自己不乖，我违规。我真的对民进党的热血，我讲真的，我从小到大我对民进党一直都很有感情。我18岁的生日第一件事情就是加入民进党，到现在我还是民进党的党员。可是从2020年到现在，正从苏贞昌开始当院长到现在，我们很多很多的感慨。我看到我们在三月初的时候，我看到一个新闻，我非常的难过。过去我们民进党在桃园非常优秀的两位立委，在陆阁中央当了国营事业董事长，一位郭龙中，一位陈忠义，结果因为苏贞昌当了院长，把他们换掉，因为他们可能党，因为他们是我们桃园人，桃园人很团结，可能2024会支持郑文灿，所以苏贞昌把他砍掉。现在郑文灿再怎么努力做，中央预算一直给我们卡，桃园怎么做得好？金铭科，你支不支持郑文灿当院长，让中天有机会复台，让中天？我说我为什么这样讲有机会，并不是说我帮中天讲话，而是郑文灿昨天讲了，公平审查规则要一样，我们尊重 NCC， 但是你对中天的裁定，你对三立的标准，对民视的标准，对每一台的标准，是不是要跟中天一样？嗯，对。我今天我讲真的哦，我从来不看中天新闻。我是因为看到中天要搬观台，我才开始慢慢注意中天的新闻。我过去我只看到我抗议的时候，中天有给我报道。我来看一下中天怎么给我写。其实中天也想得很公正啊。我以前在骂马英九的时候，他没有给我剪掉，他也是我怎么骂，他也是怎么播。那我觉得啦，今天言论自由、民主自由，就是要像蔡英文2012年讲的公平正义。我觉得对中天要有一样的标准，那对其他的电视台一样有一样的标准。所以我觉得中天也许现在 NCC 被关台，但是也许换了院长，也许中天有机会夙愿会成功，有机会让大家的声音继续发表，让立刚哥不用去开 Uber。 这部分我们就想到了，在去年的时候，前 NCC 主委呢詹廷宜，他在当时的时候呢，其实并不愿意照着苏院长的走法来走，结果呢被请辞了。但我们看到今年现在的这个时候，看到了现在的主委呢，可就照着苏院长的脚步跟苏院长的指示，一步一趋的跟着走。可是啊，豪毅啊，我们看到现在这时候苏院长，他是不是已经把他自己未来的路都已经整个铺好了？我实在很怀疑哈，那个陈耀祥为什么有那个脸还坐在那里啊？嗯，当去年这个苏贞昌讲说这个人哦什么都不管啊，谁也都管不了他，哎，这个人很有骨气，他就辞职了，辞职换上来这一个人，居然就听他的话了，被叫去骂，被叫去官邸骂，哎，他怎么还有脸坐在这里？这件事情啊，只要主子不骂他，下面的人骂他不在乎就好啦。很有趣了，今年五月我们看到的总统府密件，哎呦，他们说伪造的，我还没有听说过什么东西哈，我们把东真的偷出来，然后把它变成假的，没有这回事吧？对，对不对？这回事。所以，哎，当他说陈耀祥被叫去官邸骂的时候，我很怀疑，如果我是陈耀祥，我应该没有脸坐在那里了，你知道吗？我所以跟各位讲一个笑话， NCC 是独立机关，是不是很好笑？他是独立机关吗？那几个委员亲绿的学者被写在那个密件里面，说他们可以来配合处理中天，哎，那几个委员还有脸坐在那里吗？还有脸吗？如果我是那个学者，我看到我的名字被写在那上面，我羞愧得无地自容啊，我还坐在那里啊，我还帮忙处理中天啊。什么叫做言论自由？言论自由不是配合政府当局做宣传，那个不叫做言论自由。言论自由是我们要保有批评政府的自由，我们要保有批评总统的自由。怎么可以因为批评政府、批评总统我们就被关掉？我们怎么可以容忍这种事情发生？这个绝对是错的。我们号称民主进步，我想到两年前有一个高教工会的教授，他在立法院，他在批评民进党，他说民主个 XX, 退步100年，这是民主进步吗？这是我们的言论自由吗？各位，我从小16岁立志当记者，
我现在记者做了20几年，我从来只相信一件事情：好的记者不会得奖，只会得罪。我们是做坏人的，我们是来批评的。我批评马英九的时候，我没有再客气。我今天批评苏贞昌，批评蔡英文，我也不会客气。各位，11月22号是你们表达意见的机会，他们正在看，他们正在看，看你们能够做到什么程度。昨天蔡英文在中常会讲了一句话，他说：“我们即将要面临重大的变革。”什么叫重大的变革？他就在看11月22号到底有多少人出来反对他。如果我们都不站出来，什么叫重大变革？根本就不是这回事，他们就会为所欲为。11月22号我会准时到，我也希望各位准时到。我们应该要去表达我们的意见，对不对？绝对不能让他们继续胡作非为。是不是蔡英文应该下台？是不是苏贞昌应该下台？我跟各位讲，我非常生气，我非常愤怒，我没有办法忍受，这是我们的国家，这是我们的社会，被他们恶整成这个样子。请问苏贞昌，你凭什么坐在那里？新北市长选举87万票，输人家30万票，你有什么脸坐在那里啊？是不是应该下台？我们没有办法接受这种事情。嗯，是，所以我们必须站出来。谢谢。我们中天新闻监督政府为民喉舌，但落得被关台的下场。就在这礼拜三，陈耀祥这么一句话，到12月11号之后就没有中天在52频道出现了。戴文三杯啊，这样子看来，以后民众的苦、民众的这些想要申诉的事情都没有发生的管道嘞。拢恁害啦，拢恁害啦，害只要过年看变怎啊？民主是安怎？是不是会当监督政府？对不对？唔对，民主甲你讲吼，算啦算啦，我对哇。啊，你想甲我监督，我就甲你关起来。我暗棍来用拉链把你拖起来，各位，这有这民主吗？在过去蔡英文2016年当选总统的时候，就那谦卑、谦卑再谦卑，我是最会沟通的政府。当天民家从街头时，你若听无，转倒啊嘛无要紧。各位，22号要来转倒啊无？好啊，安尼我烦恼就死啊！我客人啊，台风叫我抓就抓死，恁这个声呢，我也相信。22要来当刀啊无？这次哦，啊你若唔敢徛出来啊，后壁免出来啊。我袂甲你骗的啊，伊即摆唔是关媒体，媒体无重要，人难讲坦白话，是关掉这个新闻自由，因为后壁就会寒蝉效应，对唔是安尼尔？我拄仔有讲过，行政院会使有小编，百姓手中会使无中天？有道理，有阿蛮无？咱遥控器要决定上，除非中天犯法，咱保袂掉，一切照法治。所以我打得讲，啊，真到底是人治还是法治？你凭什么在跳踢笑中国啊？凭什么在踢笑共匪啊？你比共匪啊较共匪对不对？ Yeah. 你比共匪啊较阿蛮对不对？ Yeah. 今日不是咱食饱，我要食饱收银，当家整个气嘴的食粉，伊当家拢去坐久袂忝呢啊！啊，恁今日去拜五无头路呢啊！啊，咱为着是要创什么货？各位，22号无什么通个选择，找嘛无理由。今日去不是干那单纯为着中天利益。今日去咱这是一个是非，是一个公义。咱今日去必须要甲讲，诈骗集团唔是咱安排的，政府本无就是爱处信于民，人君子抛侥幸之心，可失信而归。含政府就对人民失信。各位，22号你当选了坐条，我唔信，我绝对唔相信咱台湾人真正这么。我们看到民进党呢，把郑南榕列为这个先贤先烈，因为他争取的就是言论的自由。但现在到了蔡总统的第二任的时候，他把他化为乌有了。但强强棍，你以前可是绿营的麦手啊，
现在你会不会觉得很不值得呢？现在我站在这里，有很大一个感慨，这个景和四五十年前同样，现在看到的标语就是你争取言论自由，在拼民主，台湾人可怜。我告诉他们，认可爱媒体，咱不要政府，对吗？对。爱政府要对。爱政府要创啥？爱政府要创啥话？爱政府敢是要顾咱人民？对。即摆政府敢是甲咱照顾？讲的无人敢讲。我告诉他们，三十年前、四十年前、五十年前，就是安尼。规定你抗战国民党，拿棍拿剑，拿石头拿砖个角，就是你牵的路。到今仔日的台湾中华民国，几十年来啊，今仔日，咱阁是直接拼民主哦，咱阁直接拼言论自由哦，什么政府？统一政府啊！因为恁想乖，恁想故意，台湾人想好管。好官，你知无？今仔日徛一只，就搁来拜托全国的人民，十一月二日出来哦，就搁拜托哦。我甲各位讲，一句话就破落，有骨气的台湾人，十一月二日都出来啊！十一月二日拢徛在总统府，敢无？敢无？敢无？我嘛是不相信。站起来，我看卖。站起来。站起来，我看卖。站起来。敢无？听者，咱的国家呢？国家咱的呢？国家咱的呢？不是民进党的呢？不是民进党的呢？将权夺利，关于中天只能一个目的尔，关于中天要创啥话？因的人要记你，民进党的人要记你，包来看，纸甲包起来。丁仁公，丁仁公你捌伊无？阮高雄市过去的新闻局长，单国身躯变爱将，侮辱女性。用公家的机器，用新闻局办公室侮辱女性，你即马甲看，包起来，三年后伊阁做大官，你爱信无？丁仁民，你捌伊无？民进党栽培，较早是陈文灿的身躯边，是陈文灿你做新闻局长，伊就伫身躯边。苏贞昌伫选县长，伊就伊个文宣主任，即马伫行政院做发言人，占海全国，做一个小生意，收入真是你民进党要赚的嘞，哈！你转移焦点，讲讲迄冠军的牛排，迄就是收入真的牛排，安尼无要求吗？无要求吗？包起来！三年后，伊阁是做大官，你知无？三年，伊个官阁做愈大，这叫做民进党栽培子弟。没想到到12月11号以后就看不到中天了。这个我民国93年来到这边，来到电视台的时候，我之前在文化大学教书，我教气象。我93年来到电视台，就2004年的时候，那时候的中天还是49频道。后来在整个新闻频道区块在搬移的时候，我们就搬进了52频道，一路跟着52频道到现在也十几年的时间了。对，只是没想到会在政府的一个这个阿爸的作为之下产生这样的状况。蔡政府关中天，言论自由已死，新闻自由已死，请立刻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
们可以注意到，在这个礼拜三在下午2点钟的时候呢 ，NCC 的主任委员陈耀祥开了那一场记者会，而在记者会当中呢，就宣布中天新闻台不予换照。可是整件事情正在进行式的过程当中，居然有一个频道代理商，他已经同步早就发出了公文，而那份公文日期压的时间也是11月18号，说诶有某个新闻台跟中天新闻台的属性雷同，在12月12号的凌晨开始的时候，那个时候将由这个新闻台把中天新闻台取代掉。那这是否代表着整个步骤跟整个套路早就都已经安排好了呢？立刚，你绝对不能相信啊！我告诉你，刚刚静平，哎，我的老兄弟讲了一句话，我跑社会30年，我引用一个啊俗谚哈，你知道什么叫做老大下落不明，小弟已经开始抢钱、抢粮、抢位置了。现在今天你所看到中天新闻就面临这种困境，大家知道吗？为什么呢？因为老大现在还不知道怎么样哦，通通不知道哦。现在有多少人要抢52频道？你知道中嘉系统是全台湾最大的系统台，对不对？18号下午2点 ，NCC 的主委陈耀祥说：“哎，不予换照，对不对？”对，那时候开记者会，中嘉他竟然马上就赶快通知旗下84家频道说，你看发文的日期的时间就在11月18号当天。哎，怎么这么同步啊？马上就说我要让哪一台中嘉旗下的环宇新闻，也就是85台，要前进到52台。各位，今天连 NCC 他的那个处分书还没有送到我们中天来，哎，对。你既然就可以直接申请啦，但他的这个公文已经先发出去给各个的频道商咯。还不止这样，过一天一大早19号就跟 NCC 直接讲说，应该是让我们这个环宇电视85台前进到52台吧。好，我跟你讲，其实环宇新闻为什么有这个能力，跟大家讲一下他的老板后台啊。他后台老板其实跟吴乃仁啊，也就是我们新潮流的大佬啊，非常乃公的关系好。对，所以大家要晓得，这些都不重要，关系最重要。如果你有关系，你就可以得到新闻台。我刚才讲为什么说哎老大下落不明呢？因为还有一个年代集团，就是说他们要想要把52台吃下来，改成台式新闻频道啊。然后还有 NCC 陈耀祥在记者会说的，对，陈耀祥在记者会说，公广集团的新闻频道，公广集团啊。还有一个是我们自己本身旺中的，我们还有中视在这边。那我今天想请问一下，是不是到了12月11号以后，你会发现哦，台北看的52台，跟台中看的52台，跟高雄看的52台，跟澎湖看的52台，内容都不一样？为什么？乱了嘛！所以大家就知道吗？抢钱、抢粮、抢位置，竟然是这个政府会出现的乱象。我来跟各位讲一下，大家可能有一段印象，就是说。台塑科案，什么叫台塑科案呢？也就是台塑科的女董事长廖董事长，啊，几个月前啊，好像跟我们交通部长林佳龙啊吃了一个饭，吃了饭以后，你知道怎么样？第二天，台塑科它在中部是一个很大的系统，它就成立了新闻台 NCC 通过，跟交通部长吃个饭就有这个机会了，就通过了，你知道吗？啊，对啊，交通部的话是上面的主导单位啊。好。马上第二天，公文是不是要送到行政院？是，行政院长苏贞昌看到台塑科这个案子已经被 NCC 通过了，把公文一丢，臭骂一顿说：“你怎么可以让台塑科能够拿到新闻台的执照呢？”为什么？那 NCC 不是独立单位吗？怎么行政院长在干预了呢？啊，所以我就跟你讲，这都不是我讲的，新闻通通有。某媒体大亨拜托党下苏贞昌。找来陈耀祥关切，你知道什么原因吗？因为有一个媒体大亨，他已经有2家新闻台了。如果你让台塑科申请通过，这么多人要跟我抢啊，那我怎么办啊？所以我跟苏贞昌院长讲说，绝对不能让台塑科通过。立刚，我现在跟你讲的这个过程，通通不是我们编故事，是真正的情况。因为新闻里面有些都已经报道出来了。好，那你就可以晓得说，陈耀祥现在哈，看到苏贞昌院长哈，他都是照着顺着他的意思在做的。为什么呢？我跟你讲，你要成立公广集团，
公广集团它里面是什么那样的一些人，我讲给你听。大家要晓得，有一个非常有名的网络媒体叫新头壳，新头壳它的发起人是什么？是四位非常重要，庄丰佳目前是华视的总经理，他是我的老长官，我很沉痛的讲。好，胡元辉他是央广跟那个公广的董事长，还有苏正平，他是央广的董事长，最后一个李永德大家都认得了，对不对？他谁呢？文化部长。好，为什么我们特别要讲到李永德？因为李永德是现任文化部长，然后他的前任文化部长是郑丽君，大家知道吗？然后郑丽君他是谁呢？他是沈学荣的太太。沈学荣是谁呢？他是木泽公司的代表人。木泽公司又是谁？就是我刚才讲的新头壳的大股东。大家现在听我讲，这关系已经被串起来了没有？这些全部都是青绿人士，他们都进入了公广集团，位置又多出来好多。大家听懂了吗？好，大家就晓得了。还没有完，等一下，行政院公布了第二批公共电视的候选人名单，大家看到以后，你才终于恍然大悟，哇，原来这些人跟绿营的关系这么深啊！周益成，野百合代表人物，绿的；杜怡景 ，PTT 创办人，我也不怕被 PTT 骂了，对不对？谢金河，哎呦，吓一跳啊！他是财信传媒董事长，然后啊，陈翠莲，他是台大的历史教授，大家就晓得，你现在看到这些斧凿之声，就知道说，哦，原来我们的公广集团将来就是变成什么。好，我们看到中天电视台的新闻台呢，这52频道，这看来这蔡政府早就关台好像已经关定的一个想法，但现在频道还在运作，台还没有关掉，12月11号还没到，但是呢，现在各个的新闻台都已经开始在争夺当中，大家都当作一块大饼，想要把它蚕食鲸吞。陈耀祥主委，你假新闻啊。哎，我觉得说公司，我觉得华视很不错，结果现在是，看来会像就现在频道上说寰宇，公文发出来是寰宇啊，对，频道上说寰宇。陈耀祥，办一下你自己啊，你当众发假新闻啊？哦，我希望是华视还笑得好开心，有没有？觉得自己讲了一个很有趣的笑话，不好笑，哦，假新闻办一下自己。好，我们请 NCC 主委办一下自己。我觉得大家要先思考一个问题哈，我们刚刚已经讲到了。52这个频道有好多人要，为什么大家都要？为什么大家都想要进到52频道？为什么？哎，经营电视台不好弄啊，会赔钱啊，中天不好经营啊，然后收视率高一样，电视台尤其新闻台真的不好经营，那为什么大家都要抢一个赔钱货呢？为什么大家都要抢个赔钱货呢？啊，中天把基础打好了，所以你觉得52换了别人台，你们会继续看？那这是什么逻辑？好，来，为什么？因为他们有一个潜力，而这个潜力就是因为他有了媒体之后，他的政治影响力这几年在民进党里面疯狂快速的往上飙升。我不讲是谁，你们都知道。有一个媒体大亨，他借由他的媒体，然后培养了很多议员、立委，甚至还有不分区的委员名单。因为有这个潜力在，所以民进党里面各个派系里面的不同山头，大家都想要有电视台，我就可以如法炮制。去问一下黄伟哲，我的好朋友，我跟他真的是好朋友。他在选举的时候，有一家电视台打死不让他上。这家电视台不止不让他上政论节目，连他的新闻都不准报，连黄伟哲三个字都不准出现。就是这家电视台，我们嘘，但有狗卖我被狗。因为他挺的是民进党的某位女性委员，他挺的是民进党的某位女性的立委，也想要参加初选争夺台南市长的这个位置。
那我想请问 NCC， 这事情大家都知道，这是老板的意思啊，那这是不是干预新闻台的运作啊？我不喜欢他，我挺他啊，你要跟他抢，我就不让你上我家的电视台，我全面封杀你，这是不是大老板干预媒体？是吧？当然是。 NCC 怎么不查呢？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啊，大树下在下棋的阿公跟阿嬷都知道啊，你怎么不去查呢？你为什么不查呢？这是干预媒体了吧？这是大股东干预新闻的操作了吧？当然是啊。好，这是一件事。再来就是我讲的，因为这个派系他疯狂的串起，然后力量大到新潮流都有点把持不住了。我们都知道民党里面最厉害是新潮流，最大的不是新潮流，怎么连他们都把持不住啦？所以新潮流也怕，再让你这样子搞下去，你以后变成取代我新潮流，要人有人，要钱有钱，要资源有资源，那我怎么办？所以我要赶快抢一个频道，赶快弄一个电视台，好跟这个老板跟这个政治势力对抗。哦，要拼声量。对，这才是为什么非得砍掉中天空出52的原因呢、啊、我还是那句话，不要只看热闹，看看门道，这样你都理解了哈。所以52，我跟各位保证，不管是谁来接，他绝对不会是下一个中天，绝对不会是下一个中天。会不会很绿，你们自己可以等着看，你们可以等着看，但我跟你保证，绝对不会是下一个中天，因为他就是派系要用来斗争其他派系，维护他在民进党里头呼风唤雨地位的工具而已。懂了哈？谢谢。我们看到52频道中天在这次的整个 NCC 的审查过程当中，还办了史无前例的一场听证会。有人就说：“哎呦，这场听证会里面裁判啊，哎，这个球评啊，协办啊，主办啊，全部都是这个蔡政府的人。那看来这整件事情都大势抵定了嘛？抵定什么？抵定就是要把你给关掉。可是人民的声音在哪？很多的人声音都这样子，就此之后不敢讲出来了。许多的电视台现在就都噤若寒蝉，大家都认为说，万一我在随便讲不对的事情，搞到最后我就会变成下一个啊！哎，下一台审照的是哪一台？大家自己上网去查哦。那一台现在也嘎嘎哎。不过佑明啊，我们看到现在这时候，莱猪、美猪要进来了。哎，很多的农民现在真的已经是开始噤若寒蝉，不敢吭声嘞。连礼拜天的活动，他们连街头都不敢上了。来，各位咱家的好朋友，我第一次讲吼。我讲啊，我开始烦恼啊！即马逐暝哦，所以唔知要看多一台啊！啊，即马真正咧，所以唔知要看多一台啊咧！免看的哦，你有感觉无？这咱这时段，来咱简单请教一下吼，暗时准时看中天的车架手一下好唔好？啊，你啊看，大家拢看中天咧。那么咱这的人，咱来看中天，那。为什么评估 NCC 就七个人来决定到咱袂当听、袂当看、袂当讲？就问一下，咱安尼对咱敢有公平啊？不公平，不公平啦吼！拄则咱的主持人有讲啦吼，伊讲啥？伊讲咱这猪农啊，为什么无人敢发声？我甲你各位讲，全台湾省咱的养猪业分林权占偌济比例，你敢知啊？讲到恁，莫感觉阮分林的骄傲啊！全台湾省，咱的饲猪养殖户分林权占30%以上，掌声给阮鼓励一下。伫咧30%以上，为什么到即摆无人敢行出来呢？因为我甲恁讲，猪农上惊的就是咱的中央政府，咱这农委会，伊的猪肉要出口，嘛需要农委会斗三工咧。伊伫咧基层申请补助，甲着咱坐遮个行政机关的监督，也是咱中央政府咧。所以啊，伊唔敢讲，默默地吞下了这一口闷气。到底啊，咱地方咱遮个这些时代，未来有可能着唔敢来发声。中天官台也是正面甲咱讲，我们从此没有声音，咱是唔是甲抗议一下啊？恁拢无要抗议，阮台顶遮嘛无够力。
咱抗议啦，是不是啦？十一月二十二那一天，咱要来凯道。这几天，阮伫基站啊，游民啊，伫电台，伫咱的电视，伫咱的议会，一直咧邀请咱遮乡亲士大，咱爱来凯达格兰大道，咱来抗议，咱的新闻自由无去啊，言论自由无去啊。上届重要的就是，咱活生生爱吞下危害咱身体健康的莱克多巴胺，为着咱的健康事实。咱小招十一月二十二号，咱凯达格兰大道，咱相见，来甲蔡英文讲，你的政策是错误的，安尼好唔好啊？好，我们看到现在啊，有些讯息上面来说，对于这个猪吃莱克多巴胺，有人说吃了以后呢，这个猪养猪的成本会变低。但是我们伟大的蔡政府他们却说，哎呀，这个猪啊吃了莱克多巴胺以后，它的猪肉啊不好吃啦，台湾人不爱吃啦。但是进客真的是这样子吗？用这样的言论来骗我们的百姓要吃那莱猪吗？各位大家好，我是饲猪的猪农，我饲三十多年了。莱克多巴胺听真多啊，用到猪的后遗症副作用，我甲各位报告一下。前台糖的一个经理伫越南饲猪啦，越南猪饲饲的就车去大陆卖，为着卖较好价，就食莱克多巴胺。结果吼，因的车吼，越南甲大陆嘛真远，你知无？唔是讲像咱只。咱才到台北安尼尔，因咧司机用两个车拢无休困，直直驶。你驶四点钟，我驶四点钟，还是驶你驶八点钟，我驶八点钟，直直驶驶到台陆去。结果发现讲夭寿啊 ，DC 真济啦 ，D 袂堪的莱克多巴胺 ，D 袂使袂堪的安尼单独运输，会浸泡会死。这是台糖的经理甲我讲，这莱克多巴胺。啊，佮伊食了猪，食了有一个后遗症。咱人，阮饲猪的人也落去低调，猪会甲你算嘛。食来个多巴胺的猪吼，会空气，会甲你加，你甲赶佮唔走，佮直直甲你加，空气啊。伊的自律神经歹去，头壳歹去啊。所以讲，来个多巴胺，咱台湾的猪，阮台湾的猪农。决定无要用莱克多巴胺，像即个真侪迄个做产的吼，唔是做产的，做工的啦，外食族啦，逐工食空巴便当，食排骨便当，定定食，啊食莱克多巴胺决定袂使。啊，搁再一项，咱台湾的空巴吼，用进口猪肉、冷冻肉袂使，做起来歹食。排骨便当嘛同款，一项物件较有可能会食到。低卡饭啦，低卡饭细卡较无要紧，吼、哦！伊你也看，咱去食低卡饭啊，细细卡就是进口的，啊，大大卡迄就是台湾的，吼、哦！我即甲各位报告一下，一半摆食着袂安怎，定定食决定袂使。好，没有中天电视台了。十二月十一号之后，中天电视台将消失在五十二频道。但是，大家最关注的莱猪的议题，到了十二月十一号之后，可能真的就销声匿迹了。但我现在突然注意到，我们台下有一位特别的观众，这位观众他现在发出了愤怒的声音，我们就下台来找他吧。说实在的，九万几 D A 吼，甲各种产业拢同款啦。但是，阮无当像咱行政院长安尼哦，不管是安尼嬉皮笑脸，阿眠也袂疼，阿拢西暗尖。这个来猪运入来，会影响到咱的子子孙孙的智力，会残害到伊的身体。咱敢要去饲一个四肢发达、头壳简单的人？咱的健保，搁要起价啊！啊，是安怎要起价？这是民进党的未雨绸缪。是安怎讲呢？来自印入来呢，像阮这六七十岁的人呢，开始都爱作结去行病院，啊，这个医药费用就会提升，啊，阮就会失地。像我即摆也会失地，
我赶紧讲讲咧。啊，唔知多一天，我原来会得老人痴呆症，因为食到奶猪呢，决定对我的智力有所损伤。啊，若有损伤呢，都负着咱民进党政府的阴谋，像咱即马全省的水利会，互因收编去，互因派上来做处长，派上来做秘书，唔免学历的，唔免经验的，只要听因的话，只要伊讲我叫恁安怎，恁就安怎。那像恁即届，恁总统嘛同款，伊派七个，含这个事件，咁七个拢是专家，伊嘛会当讲，甲你关掉就关掉，甲你关掉啊，无你是要安怎？所以，我相信有一天，咱的政府呢，无定的明年，无定的过五个月、六个月以后，伊会引进一款食品，这款食品呢，食食会下到。安尼呢，你都唔免上电视啊，啊嘛无人要甲讲伊啊，啊会动工，但是呢，未随时，伊会慢慢啊死。所以咱政府感觉讲危险，健保爱提升，无后日大家拢去看病。这是我感觉讲，阮农民的悲哀，啊嘛是咱不但有林冠，咱全国的人就是这么悲哀。咱是安怎要信任伊？817万票。一人即马唔知偌济人咧后悔，阮认真甲安尼，阮少年无饭好食，食甲老来，人阁要引进毒的猪肉阮食，啊，阮爱饲像迄水的猪、健康的猪，啊来外销来赚外汇，啊伊则来开冤枉钱，啊来买毒的物件来残害咱的后代，残害阮遮的老年人，我认为。有良心的政府，你敢无听阮的呼唤？遐济人支持恁，你敢免提出你的良心？强强棍啊！阿迪巴要进来了，怎么办？美国猪，美国的莱猪，明年一月要进来，啊，我们这该怎么办呢？是啊，民进党叫你吞落，你就吞落。台湾人太乖，拼到无声，搁打开刀耍呢，啊，愈想愈急。台湾人记好，甘愿爱新闻，咱就不爱政府。一届，这员工四五百个站出来，总统的人靠骨气的，咱甲政府讲，咱甲 NCC 讲，咱要活落去，咱要饲囡仔，咱要弘扬四大人。你讲啊，政府陈胜伟退出来。员工补贴来，对无？点点唔出声，民进党你一再 Q， 一再答。我唔是全国，我唔是中天的员工，但是